来看看一个女人的快乐能有多简单。干啥呢？来小院喝点呀。Hello， 真早啊！来了。今天做啥好吃的呀？农村大炖菜。农村大炖菜。大有多大呀？大炖菜。大火炖呗。大火炖。对。老婆，你要种啥那儿？种白菜。种白菜，种大萝卜。啥都白种。啥都白种，啥时候啥都白种。这玩意儿生活放蛾子，你就放芽子，你就真白种。不放。咱俩放白菜也够吃。芽子不放。舅妈做点饭呗。好了。起锅烧油，分炸豆油，加点糖色，小花肉，没会加色，对，青姜、干辣椒、八角，加白菜，加点盐、十三香、酱油、蚝油，加入3咸水，下泡好的粉条，这得泡好哈。对，白菜熟，下丸子。豆泡，哎呦，老好吃了，老下饭了。炖20多分钟。开锅。哎呦我去，太逼了！开饭了。哎呀，好了。自己换小包装了。小妹儿找着工作了哈，值得庆祝啊！工作了，上大连了。哎呀妈，哎，这个不知道怎么小了呢？对，90也提升了。从5年提升到6年，人小妹都记住了。啊，对，满满登登，喝着酒想小妹儿，幸福加1，鸡9加1呀，挺配呀，连连，挺配，好事连连。看这菜多有食欲哈！哇，有红柿玩的啊。对呀，我这件是农村大炖菜，好吃，好吃哈。这配大米饭老香了。干他2碗大米饭。这还有这个，老崽也叫我，豆泡，也知道上这要了。丸子还有，这豆泡老吸汁儿了。豆泡好吃。你看，小宝贝儿，你跟点柚子。也行，这粉儿，过来去，嘎嘎开始要了。哎呦，那就把猪俩进去了。尝尝咸的，酱缸咸的，你尝这味儿正不？香港演的，你让大柚子挑。这辣椒好吃，港椒，行哈，这是，脆，跟那个咱家那卖那大酱是一家的。嗯，哎，这香港咸菜配点饭最好吃。是一个港椒老闭了，这个，这个哈，这这上月咱腌了吧？去年那个好吃，好吃，儿子，太闭了，吃还好了。来一口啊！哎呀，你下那么快，这草本酒啊，喝的就顺溜，是吧？爱下。这大口，是这酒好喝，不拉嗓子，挺柔的，有点炖酿了。这老下饭了，好吃哈！这就有2口了，快崩筷子，真到位。再来点白菜，豆泡，这一半，真香，这菜真好吃啊！哎呀，得劲儿，凉花肉，这里头花生真脆。花生好吃啊！这大五花肉，五花肉一点也不拿人，不拿人。对，那皮才好吃呢。美容，我也来一回。
干呢？干。这菜做太好了，这玩意儿没停块儿，你知道吗？一个就造。嗯。